很明了了，很明了了，知道什么问题了吧？大家好，我是阿水，现在去看一个冰箱，他说有点漏电吧，就是这条冰箱，他说摸到上面就漏电，有时候又不漏，我们来检测一下看看。我们用这个万能表调到这个750档，一只手抓住这个黑色的表皮，然后一只这样子表皮直接触碰这里，看有没有漏电，有没有反应？没有啊，这里也没有。看这个外壳，看我们就把它拆开来看，好像有一点点，就不是很大。他说很厉害，这个壳里也没有。哦，这个铁壳有一点点哦，这个带有点胶那个封住的，它是没有，这没有胶封住这个铁壳有时候也挺大的哦，达到80伏这样子，还是有点厉害的哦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线，看一下这道路线有没有问题啊？有没有破损的地方？到底是哪里问题？奇怪了，它是怎么接的？哇，它这个插排哦，它这个插头要从这个插排插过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插排那么脏呢。我们先拔掉电看下去，先拔掉这个插排的插头。我刚才以为是它这个冰箱的插头直接插这里的，原来它有经过一个插排，这么黑的。哇，这个插排那么潮湿啊！哦，很明了了，很明了了，知道什么问题了吧？可能这个插排也不行啊，这个插头就烧的这样子，插头必须要换一个应该就可以了，估计就是这个问题了。那我们把冰箱这个插头剪掉，不要了。你看这个黑麻麻这个烧焦了，然后这个插排也不要了，但是这条插排这条头啊，前面这头还是可以用，我们就是直接在这剪掉，用这条来接这条，接好我们再试一下看看。那已经通电了，我们再检测一下，看看还会不会漏电。好的，我们接好线了，我们再来检测一下这个铁皮这里。现在是稳定在56这样子，刚才是有时候达到80、100，能够稳定在50左右这样子是正常的，就是还是属于安全的。你看它旁边这个我们也来检测，它旁边这个冰箱也是，这个也是50几这样子是吧？原来这个问题那么简单，一下子就搞好了，是那个插头和插排漏电造成的，打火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先分享到这吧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转发哦，谢谢了。